我跟你妈妈就一直在给你准备嫁妆，那谁想到战争来了，咱们现在是家徒四壁啊。父亲，我不需要那些。虽然咱们在物质上是贫瘠的，但是我们在精神上绝不能贫瘠。爸爸给你写了幅字，宜家宜室先宜国，应将萌新待花蕾。这十四个字的意思，你明白吗？白菊啊，你生了一对好儿女，海棠、海晨都是我们孟家的骄傲。啊，这个头纱，咱给女儿戴上。哦，我看看。马上。的小海棠要嫁人了，林先生，真不好意思啊，这两天啊，我们家老孟魂不守舍的。要嫁女儿了吗？她呀，舍不得。理解，非常理解。来，你去把我的长衫找出来，明天我要穿，给我烫一下。啊，好。哎，这两日啊，随战不，不是鸟分鸡巢。就是飞鸟依音，皆是凶数。怎么会信这个呢？哎呀，我是担心啊，明天咱们这个悼念活动啊，会有什么麻烦。吴然兄，你不用担心这个。老话说，不欠粮不怕官，不亏心不怕天儿。占卜这个事儿自古就有，武丁王出征要占卜，周武王出征每每也要占卜。伐纣的时候三次皆为凶，这个时候姜子牙就告诉他，逆天未必为凶，顺天也未必为吉，关键在于民心嘛。于是就烧毁了所有的甲片，击鼓前行，一举灭了商纣。事在人为。对。林先生，你今天到我这儿来，不是跟我说这个的吧？啊，咱们南下以来，我也想了很多。像我们这样的人，真的是百无一用啊，只知道坐在房间里面做学问，患得患失，逆来顺受。你说，对于我们这样一个灾难深重的国家，我们能起到什么作用？如何才能建立起来一个新世界呢？中国的未来在哪里？我们应该向年轻人学习啊，他们有理想，有追求，他们考虑的是中国的未来和中国的希望。我们应该找到一个一心为国、一心为民的这样的一个政党和组织，让这个党派带领着全中国人民往前走，建立一个幸福的、一个灿烂的新世界。你是说？兴率西，众星西行，中国的希望应该就在那儿。咱们想一块儿去了，延安。邹胜红，队长，
应该知道，我早就不是你队长了。你是409轰炸大队六中队的作战官，却在执行轰炸共军东北交通线时阵前抗命。如果换做你，你会投弹吗？说是轰炸共军的交通线，可那全是村庄啊！上周，九大队在东北炸死了100多号人，哪是什么共军，全是些妇孺孩子。我们这么做，跟日军有何区别？打了这么多年仗，原本以为把日军赶走了，就能迎来美好的新时代，可现在我们打的竟然是自己的同胞啊！队长，我累了，不想听什么令，只想拜托队长一件事儿，帮我照顾好我的未婚妻舒琴。六中队抗命之事，暂时以投弹遇到天气和技术原因处理，以免引起骚动。是，但是再派哪支中队继续完成东北的轰炸？陪我出去走走。你老家是长春吗？啊，不，长官，是四平。四平？嗯。春季的时候打了一场大战。本以为政协会议达成协议，没想到又在我们四平跟共产党干起了攻守战。当时还有点不太明白。四平一战也看出了上面必须得用武力来解决共党的事情。政协会议不是随随便和军人的选择，准备打吧。除去了共党，也早日回家看看。我也好久没有回杭州了，也不知道回得去回不去。长官，上面说共匪如果不就范，一年之内便可削平之。上次主任来宣话说咱们有40个机械化师，还有美国给咱们的几百架作战飞机，共匪毫无作战能力，所以3到6个月肯定消灭共产党。自打7月苏北我军跟共党一战之后，战事燎原，以共党的实力挨不住咱们几天。为了迅速铲掉共党，这次轰炸东北的任务我派韩文中队去了。长官，这是要栽培张琪吗？可不会又出现六中队的事儿吧？这样的话，长官您可就被动了。张琪，张琪是我的学生，是一个不可多得的人才。虽然办事有一些鲁莽，但是也是党国需要的人才。如果能为党国诚心办事，以前的事情可以既往不咎。但这次任务也是事件，如果他有疑心，也只好斩草除根了。行了，你去忙吧，我自己待会儿。是。整条的机场，天会这么蓝吗？我命令韩光中队，10月11日晚上10点，搭载6拐3前往洛阳。到达洛阳之后，立即换成 P4拐战斗轰炸机，满载出击，轰炸目标共军东北航空学校初建基地。能否在共军所谓的空军力量基础未固之前一举扫灭，就看诸位了。党国对诸位是寄予厚望。曾建桥，到。在同一时间，你有另外的任务，不参加此次任务。陈然，到。调回韩光中队，增加轰炸实力，
所有人在出发之前把证件都交上来，统一保管。都听见了吗？是是是。张琪，后天是你的婚礼，要不要改期？教育长，于七是等我多年，我当如约给他一个婚礼，请教育长放心，一切从简，卑职不敢一次非攻，我知道轻重。好，你在执行任务的时候，我会派人保护孟小姐的。是。久违了，昆明。报告陆委员，按照您的指示，我们已安排您离开昆明的时间为11日21:40，搭乘运输机回北平，同机还有富华大学的部分教授。机长，曾念桥。好。李上尉，此次指定你来接机，一来呢，是受令尊之托看望他宝贝女儿。二来，党国需要人才，我也是要通过明天的任务提拔一些可靠的人才，不要让我失望啊！是。如今的富华大学啊，已经没有几个在搞学问的，都在搞一些民盟、捣乱分子，还有共产党员隐匿其中。南京这次的预判，明日富华大学搞的那个师生活动啊，必然是借机宣传共产党的宣言，诋毁我政府，煽动军心，还是那老一套。如今我们国大将开，政府为了保护人民，遵从宪政，实施剿匪，不再给所谓的民主递翻方空间，更不容忍共产党。所以，明天务必要打掉反动派，这也是南京的指示。是，陆长官。有什么具体的指示给新燕吗？莫急。张副官，长官，把昆明警备司令部和宪兵十三团调来，确保明天的警力要足够。还有，跟他们说清楚，不要担心下手太重，因为这是在给他们表现的机会，知道吗？是。至于新燕啊，你的任务很简单，但也很重要，帮我盯紧一个人。我坚信，此人定是隐藏的共产党。这次绝不能让他跑掉。是。哎，那。孟秘书长啊，好久不见，有何贵干啊？抗战打了14年，我们富华大学在这里也度过了8年又11个月的岁月。这8年里，前方将士浴血奋战，保家卫国。我们富华的师生们也在这西南的边陲大地上打了一场文化保卫战，保住了中国文化的火种。我在这里恳请各位记住这8年，无论今后到了什么地方，我们每一位都有责任和义务把中华文明、中国文化的火种传下去，传遍全中国，传到世界的每一个角落。
我代表学校感谢大家。我宣布，从今日起，富华大学结束难度，正式北归。同学们，今天有一些照片要给大家看一下。前言：3月27日，国民党撕毁了东北停战协议，挑起了东北内战。10月4日，国民党轰炸了牡丹江，伤亡共167人，全是普通村民。试问，这就是他们所说的和平建国、避免内战吗？如此行为，难道不应该受到谴责吗？强烈谴责！强烈谴责！强烈谴责！这是让我们大家大失所望又彻底清醒的一年。去年121，昆明学生为了反对内战，惨遭屠杀。3个月前，李公朴先生和闻一多先生在昆明被暗杀，而富华大学在昆明的9年，共有200多名学生为国捐躯。让我们记住这些牺牲。让我们永不忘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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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永不忘记。果不其然，孟秘书长说的是对的，我去找陆长官确认。果不其然，下个礼拜就会下调令，免去现任及兼任革职，任战略顾问委员会副主任。这个战略顾问委员会是，就是一个没权没势的闲职。老蒋只是要将我的军权、政权全部拿掉。那咱们现在怎么办？现在，富华大学的情况怎么样？应该已经闹起来了。我们现在不能跟南京保持步调一致，相反，我们要跟他们唱对台戏。他们反什么，我们就支持什么。老蒋要灭我，我也管不了那么多了，那就不计代价，正面对抗。许凤凰，是。看到，在这个礼堂里面，除了咱们本校的师生，门口还来了好多不相干的人。那好。那我就多说几句。看看你们手上的报纸，同学们，我们今天的集会是为什么？是为了和平，是为了中国的民主和自由。但是大家都知道，
双十协定刚刚签署，有些人又拉开了内战的序幕，中国的上空再一次被战云笼罩，我们的国家可能再一次陷入战争，人民再一次可能陷入水深火热。所以今天在这里，我们更加应该缅怀赴华那些为国捐躯的那些师生。这里面有金志烈教授，有曾牧教授，他们的灵魂至今为止还在拷问着我们每一个人。我们赴华的师生愿不愿意为自由付出代价？我的答案就是，我们赴华人不惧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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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停止内战，实行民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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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停止内战。保护好林先生。你们为什么进来？长官，怎么办？裴珍珠有共党嫌疑，把他给我盯紧。是。珍珠同志，你可能已经在集会上暴露了。你怎么能这么冲动？白小姐是为了救林先生，这不是违反组织纪律的理由。我接受组织的批评，我今天的行为很可能引起后面更加严密的监视。我请求组织安排新的交通员和战路同志接头。平军传语，报平安。论功还欲，请上衣。海棠，有人。怎么是你？是陈隐，在北平你带我撤离的时候，通过一个珍珠认识了陈颖。在跟他接触过程中，我认定了他就是跟你一样的人，是他带我走向光明的。我们长话短说，最近有人盯上了他，组织上为了安全起见，让我代替他配合你完成新的任务。
国民党撕毁停战协议，将全面进攻解放军。现在看来，要拯救中国，挽回真正的和平，唯靠武力去解决了。张璐同志，组织批准你跟陈军同志提出的10月11号利用东北轰炸任务起义的申请。你们到延安休整好后，就立即前往去支持刚创建的民主联军航空学校。那是我们的航校，是为了给未来的人民空军培养骨干的。韩光中队已经做好10月11日起义的准备。具体的起义计划，我们还需要详细商量一下。那天是我们的婚礼，要配合你完成任务，我还有点担心。海棠，11号应该是我们两个一生中最幸福的时刻。可是唐诗珍已经开始怀疑我了，如果错过这次时机，怕是再也没有机会了。以后我一定不会更加深。现在你比一切都更重要，我只是有点担心，你一个南方人到东北生活会很艰苦。你答应我，要按时吃饭，不要挑食。我等你身体回来。韩光中队跟张琪保证完成任务。能跟你并肩作战，是我这辈子最大的幸福。肖队长，这是我跟海棠的喜帖，这个证婚人非你莫属。先恭喜啊。放心，明天我一定到。哦对了，富华大学师生会在一个月之内尽数北归，想必他们都在收拾行李，这一路比较艰辛。上面有指示，像林教授、孟教授这样的先生们可都是咱国家的宝贝啊，可以派战机护送。赶巧明天有一架运输机回北平，你婚礼结束后正好用这架战机护送林孟两家回北平。放心，我一定会派人照顾好孟小姐，以免你的后顾之忧。那是最好，我实在不想让海棠再受9年前的渡之苦啊。多谢肖队长想得周到。哦对了，陆子仪回来了，升官了，明天他也在这架飞往北平的运输机上。有一句话怎么说来着，取如钩反封侯，直如弦死道边。我劝你一句，把那些不现实的想法收一收，两个人在一起和平相处美好。肖队长，我懂。这么多年了，如果我还没有成长，岂不是愧对您的培养？哦，对了，我还想请轰炸大队的邹胜红回来，跟老韩光的这帮兄弟们热闹热闹。哦，你知不知道他违抗军令，未完成对共党目标的投弹？而且对他的判决有可能是死刑。他跟了您这么多年了，不管南京以后怎么判他，他始终是咱们兄弟。
队长，没问题。徐志，去门卫守着。是。同志们，教育长给咱们下了个扣，把我和航空中队分开。咱们的起义计划得改变一下。你怎么想？我在想，五延州还是按计划飞北平，一来可以稳住他们，二来可以保护富华大学先生和他们的家人们。明天的原任务是，我驾驶陆怪三，带全体中队飞洛阳。在洛阳换备用战机飞东北执行轰炸任务。现在教育长把延州跟聂桥分出去飞北平，由陆子一压飞。我的计划是将计就计，让延州跟聂桥把先生们安全送回北平，一定要让教育长跟陆子一相信人质已经被他们牢牢攥在手里，咱们不敢轻举妄动了。吴家坝没有更多的战机，地面防空力量也全集中在云南地方势力手上。明天飞的六拐三是标五机型，后机舱极限为无人，除去驾驶舱两人，他们不会安排其他人员登机。地面防空不强，所以只要提前搞定刘傲坤和李新一两位机长，安全起飞，咱们就可以完成机翼。刘傲坤这个人的特点是极探，咱们要加以利用。刘傲坤我来搞定，李新一。正常起飞后，我们先撤离上尉，必得飞延安。升空拉高前不能拿发枪，可疑点。队长接替刘耀坤来飞，没问题。你来飞陆拐三，我飞是可以，可我得陪领航员。以前是邹生红，现在邹生红来领航。邹生红，邹生红不是被关着吗？我来安排，执行命令。是，是。这是西北的航线图。你们说，那边是什么样？另外，组织上会对起义人员的家属进行秘密保护，大家请放心。飞延安的气象图啊，不能问航校的气象科要，会暴露。嗯。复活大学搞气象学的袁教授信得过，我跟他做过工作了，他可以提供报告，前会能联络的。为什么？什么为什么呀？没头没脑。你知道我问的为什么？你为什么不亲自飞六拐三？替每个人都妥善安排好了，唯独没有替你自己。咱俩这么多年了，你到底想干嘛？你以为我不知道吗？押送九两三回北平的是陆子怡，我不能让他在那架飞机上。我可以对付他。不。恰恰相反，陆子怡虽然怀疑你，但他并没有掌握什么不利于你的证据。韩光中队要起义，你还要留下来，所以你必须跟这次行动分割开。而且你还要驾驶飞机，谈不出手。既然他们都送上门来了，那陆子怡跟唐世珍就交给我。张琪，你念巧了。保护好贤英跟先生们，还有爱党。多喝点啊，多喝点啊，都别喝点啊，快快快！
不会的。来来来，恭喜恭喜啊！就知道了，这个是。吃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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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也开始。哎，大家安静一下，都停一下。今天是个大喜的日子，所有的亲朋好友欢聚一堂。在经历了战火，经历了离别之后，所幸人间深情未远，英雄尚在少年，女儿仍是朱颜。这对新人在一起，他们就好比天上双星，人间玉合。现在我们就一起见证张启和海棠的婚礼吧。首先呢，有请新人指定的证婚人唐世珍先生上台讲话，大家欢迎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唐世珍，我跟张启既是师生，更是战友，今天很荣幸跟大家一起来见证他们经历了战争的磨难，生死离别，最终冤梦得谐，我很欣慰。张启，孟海棠小姐，真是珠联璧合，天作之美。孟海棠小姐，嫁给飞行员，成为飞行员的太太，是这个世界上最甜蜜，也是最折磨人的事情。每天望着天空，盼着这个人回来，也是这个世界上最幸福也是最忐忑的等待。所谓比翼双飞，去形容飞行员的夫妻是最恰当不过的。一个人在天上飞着，一个人的心与其比翼。正因如此，飞行员爱上的女人是这个世界上最勇敢、最有智慧、最让人羡慕和最让人尊敬的女人，所以我代表航校，向即将成为飞行员太太的孟海棠小姐致敬。最后呢，我跟张启说几句。张启啊，你是寒光中队的导航塔，从今以后你有你人生真正的导航塔了，对不对？对，我只说一句话，别飞错了方向，记得要按时回家。好，谢谢唐校长。根据新人的意愿，咱们这个婚礼啊从简。现在呢，吉时已到，有请新郎新娘上台交换结婚戒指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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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风雨起，他静静想正义，正朝夕儿女情，泪别离问归期，无尽情。热血生与死，魂一缕，赤诚与德。
一腔热血，生与死魂。